情来作弄，马心计中吹起褪色的故梦，身边已空，却剩无奈相拥，情路暮色匆匆，照倦容。像清晨如梦，心思冰冻，怎堪相识不相逢，难舍心痛，难舍情意如风，难舍你在我心中的放纵。哎，你快看看我新买这个车载小挂钩，就没看它小不起眼，但咱们用的着，它也是真有用啊，像平时买完的菜呀、啊、还有水果啊都可以往上挂，还有孩子的水杯、妈咪包都可以挂上去，这样就算车里再颠簸啊也不用担心会洒了。它这里都是一个翻毛皮材质的，就可结实了，而且很有质感，就下面都是一个金属的挂钩，是可以根据车型随意定制车标的，可厚重了，贼有质感，就把它往这里啊就直接这么一挂就行了，就它这里啊全都是硬支撑的，所以就不会来回晃的，它这个承重力就特别强。你看我挂一个这种10斤的大米挂上去，都是稳稳的，像平时咱还可以拿它当个手机支架啊，嘎嘎稳的，贼实用。冰冰冷风，似是情来捉弄，马心计中，吹起褪色的故梦，身边已空，却剩无奈相拥，情路暮色匆匆，照倦容。夜风已冷，回想情。